家好，今天晚上呢，三宝妈要跟大家一起来使用一个新的产品，那就是我们买回来的爱多美洗衣片。那这个洗衣片呢，其实不是我第一次使用，我之前在手洗衣服的时候就已经用过了。那它的溶解的速度呢是非常的快，那泡泡也很细致，香味也很宜人。那今天呢，我就要用洗衣机来使用这个爱多美的洗衣片。那来看一下哦，这是我们家的洗衣机，然后它这个上面的字写呢，可以洗7.5公斤的衣服。那今天我们的衣服是放的满满的，所以它大约就是7公斤的量。它上面就写7公斤呢，就使用1片的洗衣片就好了。上面有一个表格，大家如果看不懂韩文，可以自己用 Google 翻译。好，那还要怎么使用呢？很简单的，我们把它打开。打开它这个里面啊，有点暗暗的。它这里面就这样一整叠的洗衣片，然后呢，它这洗衣片我把它拿出来哦，啊，这味道真的很清香。一片洗衣片就这样子。然后其实，哇，我今天仔细一看，这个上面呢，它还有打虚线，可以方便你把它拆成2片的使用，真的是很贴心的设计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洗衣片就丢在这个里面，嘿，丢在这里面，然后等一下呢，水就会冲下来，它就会溶解了。那今天使用洗衣片就到目前为止，那等到我洗完呢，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洗完衣服之后的感觉咯。好，谢谢今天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